如果有机会可以去接校园剧的话，会很开心。当学弟也可以，就是可是就不要把我看得太学弟，就是我是学弟，可是你还是要把我当学长看这样。啊，我好喜欢这句台词，可以吗？可以哈。陈立农版的江晨 ，Action。我很爱你。所以即使世界上有比你高比你瘦比你漂亮比你可爱懂事的女生，都不关我的事，都不关我的事，比别人矮没关系，比我矮就可以。